娘，你再见不到你了，心儿。娘，你别哭了，我这不是好好回来了吗？心儿，你过来。娘，小心。跪下。 吴聘是不是你打的？爹，如果你真有本事，就该杀了吴聘，别让人怀疑你。我知道了，我下次一定计划周全。下次，绝不许有下次。难道大哥就这么白白送命吗？我已经失去了一个儿子了。 难道你要我失去最后一个吗？爹，给月生报仇的事，我自有打算，你不要管了。可是爹，从今往后，我只要你做一件事情，成为第二个沈月生。 听说东院找了一个丫头成亲，她就活过来了。哎呀，是二少爷，听说这两天已经能上街到处转悠了。哎，这次算他走运。二少爷，要不然我们再干他一次。老爷现在不允许我再过问报仇的事儿。 那大少爷的仇就这么算了？绝不能！沈老板，哎，沈老板，这是看什么？杜老板神通广大，恩德无量。 身家上下，感激不尽。哎呀，沈老板，您先请起。杜老板，神通广大的不是我，是我家贝勒爷。如果没有杜老板从中牵线，星儿根本不能平安回来。哎，杜老板，这是我们家一点点心意，感谢贝勒爷对星姨的救命之恩。 沈家还想请贝勒爷再次出手，给月生报仇。沈老板，你真的想要为沈月生之死讨回公道？此仇不报，沈某枉为男人。 你若真想报仇，有一个人可以帮你。谁？你。我。沈老板，你若想报仇成功，除了贝勒爷给你使力，关键之处还得靠你自己。只要能报仇。 要我做什么都行。可如果我要你无中生有、黑白颠倒呢？沈老板，如果你要跟吴卫文讲江湖道义，那我劝你早点死了这颗心。 吴卫文对我们沈家
杀人栽赃，无所不用其极。我怎么还会跟他讲江湖道义？杜先生，只要能够报仇，我什么都听你的。好。那贝勒也可以帮你。早听说李大人幕僚中有一位张先生，满腹经纶，志气百出。今天见到了本人，果然气宇轩昂，不同凡人呐。我也早就听说，在众多的皇子皇孙当中，太后独重贝勒爷，杜老板功不可没呀。今日得缘一见，也是我张某的荣幸。请坐，请。富康倒闭，胡雪岩被查，上上下下牵出那么多人，就是出自张先生手笔吧？贝勒爷安排杜老板在泾阳开商行，我想也不会是为了多赚那几两银子吧？沈心怡能够平安回家，还是多谢张先生斡旋。贝勒爷交办给我们的差事，我等肯定尽心尽力，不敢有半点懈怠。是啊，既然他们已经和贝勒爷达成共识，那你我二人可以经常互通有无了。上一次钦差到泾阳无功而返，导致的军需案不了了之。但是我听说贝勒爷和杜老板并不甘心，正在寻找翻案的机会。我也听说张先生找到了一样关键证据，正准备向朝廷申请重启此案。实不相瞒，我今日到访就是想跟杜老板商量，怎么能够把这个案子做成铁案，让吴卫文无法逃脱，让他的背后之人无所遁形。敢问张先生找到了什么证据？杜老板，您这儿发现了什么线索？你我虽然各为其主，但是在这件事情上咱们的利益是一致，不如开诚布公。张先生见地济世，为了表明我方的诚意，这是钦差在到吴家东院的库房之前，吴卫文的管家杨之焕偷偷摸摸地把这袋东西从库房拿出来了，藏到了别处，碰巧让我的手下撞见。原来如此。这个袋子上明明白白地写着，这是军需金疮膏药的原料血结，但是这袋子里边装的却是染色的松香。那吴卫文和左大人也就无话可说了。唯一让我没有坐实的是，从这个袋子上可以看出来，这袋假血结出自古月药材行。那么是吴卫文作假，还是古月药材行的老板胡志存，亦或是两个人联手作假，这就得深查了。江先生，我这里有一个关键的证人，他能够证明军需作假全都是吴卫文一手主导，跟其他人没有关系。杜老板如此肯定？江先生，要不这样，我们俩分工合作，泾阳这边的所有事宜交给我去审查，而朝廷的所有动向就交给张先生谋划。
也好，以杜老板的身份在泾阳甚是方便，但是必须做到铁证如山。张先生，请放心。那我就静候杜老板的佳音了。 当时情况太突然，我根本来不及检查。